有点出发，耶！赞赞赞，好，今天好评，耶耶耶！要了要拿手套，要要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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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谢谢谢谢。OK， 好，一路是路 ，OK， 走吧走吧。2019年4月8日早上，我在 Facebook 上看到一位日本车友来台湾，开始骑着8寸小折 Carry Me 环岛。下午4点半，看到他在 FB 上留言，手机电量即将用尽，无法导航。我留言给他，如果需要协助，桃园地区我可以帮忙。想不到他就打网路电话来了。我认为人都不想麻烦别人的。会打电话给我这样一个陌生人，应当是内心无助，着急了。还好他离太平洋自行车博物馆不远，告知他先去原厂寻求协助。资讯询问他好几次之后，最后开车去桃园新屋把他接回家，提供这位日本大叔吃住一晚。隔天又送他回原地，我也以 Carry Me 陪骑，带领他欣赏永安渔港绿色隧道的台湾美丽风景。现在已经到新竹了。我第一次来台湾及唐山，所以看的环境是特别好，感觉很好。我会加油啊！要加油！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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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一路顺风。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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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们现在临时要出一个任务，就是刚刚看到有一个日本来台湾环岛的朋友，他的车子出了一点问题，行程出了。所以呢，我们今天去接他回来住，回家里住。我是觉得放得下啦，我是觉得放得下啦。那就放放看啊。哎呀，我是觉得放得下，走走走，先移到车子上。好，我帮你开这个，我就把它带走。谢谢你，拜拜。去年我骑 Carry Me 环岛花了20天。一路上受到很多人的协助，今天终于有机会协助别人，可以把爱传出去。